大家好，我是千鸟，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暗龙纪元：异端审判》。上一集我们打到了魔法师他们，现在我打算往这边走，这样应该可以绕回村庄，把这边一整个地区都看完。被叫着魔法师的碉堡，他们了解到我们在梦中看到了世界的真实力量和软弱，因此我们将世界破坏并重新建造，为此才不希望我们做梦。我们是被选上的人们，我们是拥有着为世界带来变化的力量和看穿本质的意志的人。我们压制了法环，也会压制圣殿骑士，来巫师世界吧。只要握有引荐的力量，没有一个人会被抛弃。纸的边缘有一部分烧焦，没有署名的信。有点迷失方向了，要怎么走啊？是这里吗？我觉得我一直在这边绕圈圈都绕不太出去，这还有一朵。红崖的道路，Redcliffe Village should be just ahead. 他说前面有村庄哎。烧死你们。盾牌会把我的火焰弹开，你烧两个吗？可以。我被打飞好远哎！赢了，不难。就是潜进去前面的村庄看看。这好像从这边拿不到，绕一下路。
干嘛长在这种角落啊？主人，这不是目标哎、欸、，NPC 吗？我们跟他说话看看。The village is off limits. There's been too much fighting between Templars and mages. Take it elsewhere. 嗯，我是想问坏的，跟他说我不是他们两个集团。We're agents of the Inquisition. An elf? Sure you are. And I'm the Empress of Orlais.If you're from the Inquisition, prove it. Until then, the gates stay closed. 他完全不相信我。We're not here to cause trouble. Then you can leave. Easiest way not to cause trouble, isn't it? The gates stay shut until I get orders otherwise. Move along. Very well. We'll leave. 不让我进去就是不让我进去。我已经建立那么多声望了，还是不让我进去。所以这里才是到达上面那个城堡的路哦。我以为是经过龙那边诶。那不管是哪一边，我都进不去就是了。这里是射箭场，这条应该是还没有走过的路，刚刚我是从比较右边那边走过来的，这感觉好像是干掉的河床一样。走走看，这边还有一条路，什么？因为另外下面就是回去原本的路上。那这里也探索一下，说不定还可以看到些什么。One down。坏了，他说电又没有电中他，然后打带跑了，都已经没有人站在那边，他还要砍，真是奇怪。我好像已经很久很久没有死掉了，包含打法师，那叫什么、啊？巫师世界。有两个敌人，
他把他拉回去了。好。There must be something here. 圣殿骑士团的尸体上发现的信。圣殿骑士考伦，根据现在的状况，我判断我们的交涉没有办法顺利进行。你们那边没有办法答应支付，我也没有将货品送到你们那边的手段。我认为这个禅定的状况解决的话，我们再来交涉，塔纳。It is good to see 所以我们才没有办法收到马匹吧？那他应该是跟马匹交谈的。那索拉斯讲话好酸啊！Want me to handle that?这里面似乎是有什么重要的东西在闪光，在哪里呢？找到了，色达狮之瓶，奶油胆汁784年，正如其名一般的烈酒，不太会被供应，粗暴频繁，可能合胃口，也可能不合。不听造酒人的制止，硬要挑这种酒，就只能被酒吞没。好可怕的酒哦！居然是任务。是哪一个任务啊？我觉得我跟我想象中的方向不太一样。其他人怎么没有射杀他？奇怪，怎么只剩下我自己？哦，有了有了，他们在这乱跑。裂口，哪条裂口？哦，在那边，被冲过来了。我从这里过去，然后直接把裂口打掉。队友们，撑住！这离开不会被他弄死吧？OK， 很顺利。东西还飞到我附近来，捡不起来了。等一下来整理一下包包好了。好，再一次。
如果只单纯攻击裂口的话，好像要打蛮多次的。果然队伍里主力输出还是我们。我觉得那个瓦里克攻击力比我还高啊。我也来帮忙打一下下面的敌人好了。我想到我被揍了什么，冲过来了，糟糕，哎，开个水，走不掉啊，好痛啊，136，麻痹你，他好像顺不过来，可能这边空间不够，那我就躲在这安全地方，不好去找其他队友了。哦，又回来了。现在为什么不退开？在上面33333的损也挺痛的。快要赢了，再撑一下。打得到哎，打得到就多输出一点，我还蛮痛的。终于。我们赢了，任务完成，来整理一下包包好了。先帮卡珊德拉换个盾，那个加10比较厉害。又有个加11了，再帮他换一下，应该有比较强吧。可是等级好像低了一点，要换吗？嗯，换好了，还是换一下。再来防具的部分，哎，这个防御22哎，多好多哦！精神力也上升，啊，不对，它11等。这个也不能穿，这防御力16，也比较高哦。我自己的防御力也才13而已。要给索拉斯吗？还是给我？给索拉斯，给我，给索拉斯，给索拉斯好了。再来，我帮瓦里克换上更强的帽子。卡珊德拉也换一下。接下来就是戴一下我的项链，这基本上都还没有弄。加5魔力，好，戴上去。能力的伤害增加30，哇，好强哦！那就装备啦。哎，这个也是能力增加30，怎么都拿到这么好的东西啊？伤害
跟持续时间，应该持续时间比较适合卡珊德拉。瓦里克的话，这个毒的戒指正好配合我之前点的毒，换一下好了。那我就一个是赌增加能力时间，一个是增加暴击率。好像没有腰带是可以给他的，好，那应该差不多就这样吧。这两个是紧急时候用的。他多清出来一点空间，应该可以撑到走回村庄吧。真的不行，就只好瞬移回去了。索拉斯好像有在亮那个上箭头，怎么又有技能点数？我们帮他 点一下。是不是上次漏点？这个是增加屏障的 10%， 点这个吧。这边直接增加50、欸，先点这个好了，一个一个往下点。这应该是裂口的掉落物。有个惊叹号，看一下。变成废墟的家中找到的信，石头在叫我。只有在梦中，并用锤子雕出形状的话，石头会取代我，变成我的样子。我的皮肤扭转，指甲和牙齿飞了出去。随着空中的光，石头的噪音逐渐变高。山丘的洞窟有坚固的好石头，快点的话，可以从那石头做出什么保护自己的东西。珍迪，如果因为梦感到痛苦的话，跟圣殿骑士说，战争什么的不用管他，他们的工作是当事情很难一个人面对时伸出援手。圣殿骑士没有找到小时候的你，不过就是因为父母将你藏起来了。雕刻有帮助的话，给你我数年前找到的洞窟古洞窟地图，应该有你喜欢的石头。
这个应该就是在红霞村里面的任务。对。需要去跟里面的塔纳对战。那我们现在去不了。继续往村里走吧，往十字路口走。这里有没有藏点东西？准备反弹，哦，好痛，痛！弓箭手，200多啊！哎呀！是吗？在范围外也可以做推砍的动作。但如果玩近战系的话，可能就有一点变成动作游戏的感觉。啊，物品都满了，没有办法，只好回村庄一下了。那我们这集就先到这好了，谢谢大家的收看，下一集再见，拜拜。